大家好，我是玉文。对，那他原来是高虹安办公室的公关主任。对，我就是负责网络啊、媒体啊、FB。那讲讲看吧，你的千字文的内容跟我们观众讲讲，或者到底你觉得这个哪些地方你不服气？哪些地方不服气？因为我一开始跟高毅定的薪资就是他就是隔我其实一开始是开五万啦，因为我其实之前在产业的时候，我在金融圈其实薪水是更高的。那当初也是因为朋友吴大伟他选立委，那认识高虹安，那高虹安缺人，然后介绍我去。那我也是一个政治新手，过去也没有立法院经验，觉得好像还蛮有趣的，来看一下台湾政治生态怎么运作。那如果自己有能力的话，也希望可以帮助国家改变一些事情嘛。那就想说，好，我也没有奢求薪水要多高，那如果你能开五万给我，那我就过来。那时候高也说，他也不确定能不能开到这个薪水，因为可能有一包嘛，那不知道会有几个助理。那他都说，那我就尽量帮你争取看看。所以我跟他面试完隔天之后，他就发一个 LINE 跟我说，那我跟你我细算之后发现，我可以给你实领46,000，然后劳健保外加，那工作内容巴拉巴拉，那你看可不可以？然后我也想说，好啊，那反正跟我开了5万差4,000块，那就来当学习好了，我就来了。所以第一个月那时候其实2月底才开业啦，我前面几天有请假，所以我那时候银行户头里面实际拿到43,000多，然后我也觉得啊，可能是因为我有请假，所以就少拿，我也觉得好像没什么好吵的。然后到了下个月的时候，就是行政主任跟我讲说，那委员帮你加2,500，然后又讲了一大堆之后，那你就拿1,000多块放你那边当零用金。然后我也想说，好，还讲什么？但没关系，反正你要我1,000块拿来当零用金，那我就拿来当零用金。那我后来的薪水进来就是46,068，然后46,068跟当初高跟我谈的10拿4,600，我觉得那应该就是靠劳健保什么什么有点余数吧，因为不可能刚好真的就是46,000整，所以我也不觉得这有什么问题，那就这样继续下去了。那你后来现在官司爆发之后，你回去找这些数字，我才开始学怎么扣劳健保，怎么样知道健保是有集聚的，46,000跟48,500，它其实健保差了一个集聚，那个健保费不一样，然后开始细算，然后才发现说，原来当初行政主任跟立法院他一开始报错，报成46,000，但因为那份聘书我也没有签，我也不知道他一开始是报46,000，他到第二个月才改成48,500，那我拿我也觉得好没有问题，就是这一切都是回头去追溯才发现说，好像跟当初讲不一样。那法官也就说，你薪水第一个月都拿就不到46,000，你怎么没有提出来？我说因为2月我请假，我不知道就是是不是请假扣钱嘛，因为我们立法院也没有薪资单，那基本上就是行政主任说多少钱，那我就相信，我相信行政主任，我也相信高虹安不会骗我们助理嘛，那我就薪水拿多少我就拿多少。就对我来说，因为法官问我说，可是你说你只拿46,000，这是进你户头是多68块，你为什么没有觉得那68块怪怪的？我就想说，不会，我在私人企业也从来没有真的拿到一个整数过，就是一定会有跌浮动，所以我就不懂说为什么法官没有认同这件事情。所以我那时候其实 当下宣判的时候，法官说，你们现场被告大家可以提问啊，就是有什么问题。所以我第一个问题就是问他说，那为什么你们认同这个证据，但是不认同我的薪资是这样？他就说，不好意思，很遗憾，我们大家觉得法官就是这样觉得。那第二个问题我就问说，那因为行政主任是先申报完之后，薪水进到我的户头，然后才跟我讲说，多这笔钱。那所以我也没有犯意说我要去虚报他，因为其实是行政主任先报完，我就是一个收钱的人。然后我收到之后，他跟我说有这笔钱，我就说，好，那我当下我到底要怎么做，我才不会犯法，我才不会违法？然后检察，然后法官就也是就是沉默了3-5秒，然后想了一下跟我讲说，也许那个时候你还给立法院就好了。然后就好，我要怎么还给立法院，在场立法委员或是助理前辈们，谁可以告诉我要怎么样还给立法院？他讲的68块是吧？对。因为68块，10个月就680，所以再讲你400多块是这样算出来的。没有，我4月我看得出来68是多的，没有。他其实后来是用反减回去的方式，就是理论上他加2,500，但是我放在零用金里面是2,432是那时候行政主任跟我讲说，因为你多一个集聚，所以那个健保费多付了，所以你那68块等于你没有拿到嘛，那你就拿232出来就好。所以那4月的68块11是给健保署了。对，但是五月我还没算出来，因为五月真的有点复杂。不，基本上是这样的。我刚刚听了一下，就是说，其实企业界给薪水有两种方式。一种就是我给你钱，什么所有保险费你自己付。对。一种是我就是要，比如有些真的大牌的人叫，我一个月就是要20万 net，
所有的税老板付，也有这样子的，我就是要二十万。哦，真的那种我看过不少人就告诉你，我就是要这么多钱，那其他的是随便你。哦，就像有些房东租房子，我就是要收五万块，如果要税的话，你房客付，也有这样。哦，当然不多，但是其实有这样。所以他刚刚讲说，高行跟他讲说，我给你四万六 net， 四万六就是我你可以十，因为他要五万嘛，所以我给你十拿四万六，其实是有的啦。但是法官，我们现在很多法官也是不食人间烟火，你知道，他也不知道社会上到底千奇百怪，他们很多他毕业了，研究所毕业了就考试，考试考上了就训练完了去当了，当了以后这世界的各种这个外面的世界什么样子也搞不清楚了，这个教育自己的法律系。那另外就是说这个什么十到底十六分钟是什么东西？他其实是在我第三次征询，因为我前面其实从调查局来我家搜索之后，那天就是调询完又征询，征询完又一月十八又在征询，其实这过程之中。检察官一直有释出善意说啊，水母，我知道你是一个很好的人，你们的LINE对话记录我都看过，我翻来翻去都看过了，我知道你就是一个很好很认真的人，然后不会在别人背后说他别坏话，然后大家都觉得人很好，反正特别叫你做什么你都拿出来，你也不会有第二句怨言，所以我知道你是真的助理，你有加班，你很辛苦嘛，大家都知道，我们现在也没有为难你，然后我就想说好，那你应该是一个公正的检察官吧，我相信司法会还我们公道。结果到后来第三次的时候，他就想说，我还想说你还要问什么？你还有什么东西要问？就他那次就是一直不断的问我要不要认罪，然后我就一直想说，我为什么要认？我就一直来跟检察官说，是你不是说我不是人头助理，我是真助理啊！我加班费，我拿我的加班费买饮料这些，我哪里错了？我给大家一起集资，大家买咖啡机怎么了？他说你现在就是跟高沾上一点边，我知道你很无辜，但是你就是沾上一点边，所以我们就是一定。我也不希望关你，那你认罪我们就给你缓刑。那后来我的律师真的听不下去了，他就跳出来说，好，我现在因为已经三个小时了，已经就是没话聊聊了三个小时，然后律师就跳出来说，就是再次澄清说我的角色跟我的翻译就是没用嘛。那检察官就跟他你一句我一句我。后来就是讲不下去之后，检察官就突然说，我们不要录影了，我们不要录影了。那我律师他说，哦，没关系啊，继续啊，我们继续讲这样。然后他们又继续吵，然后我在中间就是再发一点声这样。所以那个时候我律师就有点反讽，有点赌气的这样说啊，你现在一定要起诉王玉文，是因为你起诉书写好是不是？他说，对，我起诉书写好，其他三个助理都认罪了，就剩你，只是你认罪，那我就缓刑没问题。那他就说，那这是上面决定的意思嘛？然后检察官也很直接说，对，上面就是要一定要起诉高虹安，一定要起诉你们的助理。那你们就自己想，你认罪，你就是给你缓刑；你不认罪，就七年起跳，你自己考虑一下这样。然后我当时觉得说，天哪，检察官竟然可以讲出这样的话，那我也不知道要讲什么了，因为他不可能把这段记在笔录里嘛，我也不可能说，哎，检察官，你把那段话放在笔录里面，我们要作证，不可能。所以我走出来的时候，我就跟律师讲说，检察官可以讲出这样的话吗？然后律师就说，不行啊，那不行，我们之后一定要调影片出来，让大众看检察官是这样审讯的。然后我们就说好。所以等到我们第一次准备庭的时候，跟法院跟法官讲说，那我们想要看我的侦讯影片，然后法官也认同，就是跟法务部调来影片之后，就调我过去所有的影片，其他都完整了，就是从头到尾都非常完整，没有剪接过，就只有四月十二号被剪成两段，然后中间消失那十六分钟，就是那关键的十六分钟。然后我就在家的时候，真的是全身突然发凉，因为我觉得怎么可能这种事情会发生，就是。今天这是一个重主诉的案子，从头到尾，那你也知道有这么多双眼睛在看着，然后你也一直说我们助理很无辜，你想要帮我们，那你怎么会做出这样的事情？我那时候其实在家，我真的就是也不是说天崩下来，就是我突然觉得我不知道我在对抗什么，就是听起来就是说，其他的助理认罪，很可能检察官去引诱他们，你只要认罪，你就是缓刑，我们只针对高华人，我们就要判他，你们只要认罪都好。那很多时候一听说，我只要认罪就好了，对不对？反正推给高虹安了。检察官经常这样子，路人鱼就是用这种方式。我们还有几个问题在请教这个王小姐啊，为什么其他助理都咬高虹安，只有你不成？你说没犯罪，其他都咬他，为什么？高虹安跟助理到底处得怎样？是不是他很多人是不是他太小气啦，太抠啦？平常跟这个助理要求这个要求那个，所以一般助理通常都是支持自己的委员呐，怎么搞到要反目呢？没有，第一会期其实说实在，我们感情也真的还不错。那也不是反目，就是拿出这个档案的不是我们第一会期的任何一个同仁。那我觉得大家
会认罪或是不会认罪，每个人都每个人的考量。你们第一会期跟以后的助理不一样，因为像我第一会期做完我就离开了，但是我后来离开我还是偶尔会回去跟大家哈 say 哈，就是哈啦买饮料啊，就是大家聊聊天，或是他们真的有活动要出人要游行干嘛之类，我就回去参与看他这样子。所以那个时候第一会期就是我做完，那行政主任是做到十二月，当年的十二月底他就离开了，这样就是没有到第一会期。其实我觉得大家其实真的没有想那么多，当然就是第一会期就是一个想要帮高拼出来一个好成绩。那当然说严格是严格，我们那时候很在乎声量嘛，我们很在乎我们的议题有被大家看到，然后我们希望赶快提出有利于国家，那民众也有感受的法案，所以我们其实大家真的是蛮拼的。那我自己也看到办公室，就是我那时候其实大概做了三四个月，大概五月的时候，我就觉得啊，自己好像身心就是心有力而就是不足，就是觉得自己能力好像没有可以看受到说我可以帮你 handle 整个政治公关舆情的部分。我那时候就有跟高提说，你可能要找更厉害的人，因为我舆论啊那些网军风向，我真的觉得心很累。那当然，其他同事也不会比我辛苦，他们比我更累。所以那时候高露说啊，你再撑一下，你一月你第一个会去做完之后再走，做完一个 close， 我也就觉得 OK 这样。所以其实说在我们到了选前，甚至那时候选前那时候就已经这些风风雨就已经出来了嘛，黑函什么的。那时候我们几个离职的立委，几个离职的助理还就是私底下开玩笑说啊，大家活下去要撑住啊，不要被这些流言蜚语受伤啊或什么之类的，大家还是开玩笑这样。对，那也没有想到说，我那时候也是以为选举的黑暗就是选完就落幕了，就是你不会再继续政治追杀什么的。所以当选完之后，这件事情十二月开始搜索的时候，我们大家都吓到了，说实在我们大家都吓到。然后我跟办公室主任，我们两个还在那个北检的休息室，两个就是很无言的碰到面，然后就想说啊，接下来有一笔很漫长的路要走。那时候也有稍微交换一下想法。那我其实可以理解其他人认罪的原因，就是可能会有些人觉得我不想付律师费，或是我不想被当箭靶，或是我不想被别人觉得说我跟高正在一起。那说实在，对我自己来说，我其实也不是说一定为了谁。我今天真的是我的家人说，玉文为了你自己的清白，你竟然都可以提得出证据，那你为什么不去让？为什么不相信司法会还你清白？这样，然后我也说好。那我先生也说没关系，律师费我出，你不要担心，就是家里有我养我。你只要撑得下去，我们就挺你这样子。就是这路上大家有很多挣扎，因为其实连我的家人就是非常就是也跟我讲说啊，司法黑暗啦、啊，你就认啦、啊，就缓刑投滴滴的这件事情就过去了。反正大家针对不是你，大家针对是高，大家都看得出来，那你就吞下去就好了。你知道那种天人交战，就是很爱你的人也跟你讲说你有没有认，那当然讨厌你的人当然说哎，你们犯那个助理就下去，你们就认罪这样。但是枕边也跟你讲说，如果你真的想为你的清白奋斗的话，你不要担心，我们后盾在这样。所以也是一路上从征讯过程之中也是一直不断挣扎，甚至就是看到影片消失的时候，我也是觉得我要把这件事情讲出来，我也是一直很挣扎这样。蛮有勇气的。高欢平常带领的风格到底怎样？说实在，她就是你知道北一女，然后就是好的学历的女生，对于自己的要求其实蛮严格。因为像我自己，其实高中集美女中，我就是觉得啊，没关系啊，中间如果有一点点 miss， 那最后结果是好的就好了。我也是集美学姐，对，就是你可以事情比较看得开，但是她就是我们比较随和啦。对，这种北一女的比较麻烦。你要说。就是我觉得他是自我要求很严格，那但也希望大家能符合他的标准。对，我还有一个关键，因为大家印象最深刻就是说高虹安连卫生棉都要贪哦，那人家卫生棉这种事情那么私密的东西，怎么要把那个钱贪？那到底是怎样？那为什么报纸要一直在周刊上一直登？因为我自己的账嘛，我有记我自己的零用金花去哪，那就办公室就没有啊，然后有。
就有一个人来了嘛，然后我就想说啊，那我赶快去帮忙办公室就买一包，我还顺便问说，哎、欸，谁会经过全联，就是或是药妆店买？然后主任就说，哎、欸，我们其实因为我也不知道立法院有合作社，他说立法院有合作社就有卖哦。我说哦，那么方便，那我就跑去买，然后买了一盒，然后看到说，哎、欸，有黑糖姜母茶一大袋，好像15入吧，我说那就顺便买啊，就买回去放办公室嘛，然后就放在那个生理用品就放在医药箱旁边，那需要的人就自己默默去拿，也不用就是广为宣传。对，不用借什么的。那你最会不舒服的，像是我就是来的时候可能会比较不舒服，会痛，那你就自己泡来喝。它就是一个放在公用区给大家用。那只是因为我今天记账记在我的账上，然后检察官可能看到了，觉得说这些都是他用的。我就想说，我有这件事情，我也跟检察官讲，都是说不是，那个是给大家用的，饮料是买给大家喝的，就是这些事情不是给他一个人，给他一个人也太怪了吧？就是他没有必要。就是还要叫我帮他买，就是很怪啊！就是当然就买一个给大家用的啊，这应该大家都可以理解的事情，我就不懂为什么会吵成这样。那来教我。我的问题就在说，但你当庭的时候提出来说，那16分钟消失的这个影单，法官没有做任何的处理，或是要求检方把这个袋子交出来吗？因为检方就回答说，他就是类似休庭的方式暂停录影，所以就没有录。他就说我们就是没有录。那法官就说啊，那既然没有录的话，那我们也没办法。就跟海巡署是我没有录一样了。那你怎样？我没有录嘛，那怎么样？到底有没有福报？其他助理有没有福报？我不知道，因为我不会去问其他人的薪资。那我对的线就只有行政主任。对，那行政主任跟我说多少，那我就相信他是多少这样。我不会去打听别人。我现在看就是回去看。那你自己有没有被福报？我觉得我。都没有啊，因为他就是跟我原本谈的薪资，我自己看，我那时候当下自己收到，我就觉得，就跟我当初谈的薪水一样啊。请教你，就未来你打算怎样？你说上诉不上诉？我真的很，我说实在，这个状况又回到4月12号那时候，检察官说你认罪，我就给你缓刑。现在是我认罪，我就真的变缓刑，就是那个挣扎又回来了，然后我觉得我很像站在一个钢索上，然后我不知道哪一边的力量会 push 我下来，就是我身边的人，当然我先生，例如说，或是我自己内心一部分也是讲说，我要不要再试着相信一次司法？因为我在审判庭，我在就是那天宣判的当下，我觉得法官他看着我的眼神是有一点无奈跟歉意，然后说我们相信玉文你。过去、现在跟未来不会再触犯法律，我们也相信，我们不应该让你真的实行这个刑度，所以我们给你的缓刑，那你就再想想这样子。然后我就那个当下我就觉得好，就是法官你其实相信我了，但是我觉得你好像受了什么压力，然后这样子，所以我就会想说，好，我如果今天真的上诉到了二审好了，二审法官会不会也是我？其实这些证据交出来，你信我，但是。你还是背后有什么我看不到的东西，我没办法去对抗它，然后结果还是一样，然后故事又还是这样，所以我就是，我到现在我还在思考，我还是理不清楚说哪条路是好的，那我要对抗的东西到底是什么，我要怎么样去证明我自己。上诉啊，当然应该要上诉啊，因为最坏不过就这样嘛，那你当然是要上诉啊。不是因为捍卫你的清白啊，因为检察官上诉，检察官认为说他提出那些加班费，法官都不理，所以当检察官上诉的时候，你们也要上诉。如果你不上诉的话，二审法官会觉得说，就检察官觉得判得太轻，他们当事人都接受了，觉得很好啊，所以告诉你当事人也不服，为什么有罪？哦，这样的话才能够平衡对抗，对法官的心证。如果你是法官，你想说他不服，他也不服，他不服，他服了，你问有什么差别？有差别的哈，反正你再去跟律师啊什么好好讨论一下吧。